左右同行，左小右大。二，当左上有树遇到右下有树时，左高右低。三，当左下有树遇到右上有树时，左低右高。四，当左右都是横画或笔画相当时，左右齐平。五，当右边有树弯钩、有斜钩、有捺画时，左收右放。六，当右边遇到上下是竖画时，左短右长。七，当左右都有延展笔画时，左右穿插。八，当左边部件比较简单且底部是横向笔画时，左小靠上。